大家晚安，我是陈燕莹，欢迎来到 TVBS 战情室。今天晚上有哪几位嘉宾要跟我们一起来进行讨论？先从我右手边开始介绍。第一位是前立法委员沈富雄，以及立法委员洪申翰，还有律师叶庆元。再来看到是我左手边，第一位是立法委员罗志强，以及立法委员林国成，还有资深媒体人尹乃菁。今天呢，其实是古宁头75周年的这个纪念。那现在说了，赖清德算是什么历任总统以来第一人，就是他上任啊，这没多久的时间，2个月内去了2次金门。今天来到了这个前线，他除了说呢要来完成这个相关的程序，那也表达他作为一个3军统帅来做纪念日祭典之外，他还特别俯身倾听老兵的心声。我们来看看这个报道。神情肃穆，线上花圈总统赖清德近2个月前来到金门主持823纪念，这回再赴金门主持古宁头75周年追思大典。虽然国庆演奏唱到无党所宗，总统依旧没开口。不过，对于搭机前来参与追思活动的古宁头老兵，赖总统很主动。刚下来就打仗了。我说谢谢你当年出生入死，保家卫国，谢谢。就怕满满的感谢对方听不见，总统直接把头靠到老兵耳边，但随后出席参会，总统却说一起吃饭可能不太方便。小感冒，我不敢跟大家共餐。捍卫中华民国，为国家主权、民主、自由而奋战，台澎金马，寸土不让。我们请他们起立。我们给他一个热烈的掌声，感谢他们，各位英雄，请起立。向9群老兵鼓掌致意，总统也要借机呼吁团结一心。古宁头战役让我们明白，民主自由并非理所当然。古宁头战役的胜利也告诉我们，只要团结一心，就能对抗威胁，不能，也不会让任何外部势力改变台澎金马的未来，大家说是不是？继上个月在国庆大典强调中华民国正统，这回赖总统再来到金门追思古宁头英雄，还跟参战的老兵聚首，似乎在用行动向政治光谱的中间靠拢。好，看到这个赖清德总统哈，他现在到了前线去，他说不会让外部势力来改变台澎金马的未来，而且呢，身段非常非常柔软。据说那个老先生呢，老兵啊，他其实是耳朵听得不是很清楚，所以呢，总统还特别每一个都握手，那要合照什么的，来者不拒之外呢，还俯身在他耳边讲说：“谢谢你为国家的付出。”好感人，好温馨，而且他讲到那个正统这些事情，包括中华民国等等的时候，真的是你不仔细听，或者是不太了解他过去的参政史，你会觉得说，他真的很支持中华民国正统。毕竟他现在看起来，从1911年，然后讲到了现在，辛亥革命讲到现在，讲的都是中华民国。请教一下乃菁姐，您怎么样来看？现在他是真的往中间靠拢了吗？真心吗？我并没有感觉到像这个叶莹刚才讲的说强调中华民国正统的这件事情啊，因为他在这个谈话里面，他强调的是中华民国台澎金马，好，所以他还是凸显了1949年之后啊，中华民国到台湾的这一段历史。我们把他今天的谈话跟823炮战的谈话比较起来，他今天呢，全程他都看着稿啊，然后讲话的内容、讲话的口气、讲话的用词用语啊，和针对这个大陆的部分呢，都没有像823炮战的时候那么的强硬哈。然后挑衅的意味呢也降低很多。我觉得应该是因应最近的两岸之间的形势的变化，还有背后还有美国在他的陆续的这个谈话以及大陆这个军演之后呢，可能又在3令5申了哈。但是呢，大家还记得吗？他上次在这个823炮战的时候呢，他讲到的是说，这个中国要拿下台湾，哈，不是因为台湾是哪一个人或哪一个政党说了什么或做了什么，因为他说823炮战的时候，他还没有出生嘛，哈，所以他强调这一点，然后强调中国对台湾的威胁。虽然说他这一次呢，这个用词上面呢没有像上次那么的挑衅，但他的拉的主调其实是一样的啊，就是他还是要去强化并且塑造一个就是中华民国在1949年之后，在台澎金马和中华人民共和国，它是因为是两个互不隶属的
对立的一个政权，所以才会有这种反侵略啊，保卫和平的这个战争。因为我们从他这个谈话里面突然的插进一句说，北韩派军队去援助这个俄罗斯啊，然后这个集权政权的这个联手哈，所以呢，他要把这个台湾现在目前的处境，形容成就是一个邪恶，就是邪恶轴心嘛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啊，未来可能还会有俄罗斯啊或什么这样子一个邪恶轴心。我们是一个民主，我们是在民主同盟的这一边要对抗邪恶轴心，而我们要面对的是一个侵略战争啊，而不是像而不是像过去国民党所定义的，就是共产党所定义的，它是一个内战的延续。所以我觉得赖清德的他的想法和他所要塑造的所谓的这个台湾中华民国啊，台澎金马的一种所谓的共同意识的策略是非常的强烈和清楚的。那至于说他跟老兵那些的举措啊，或是弯腰啊。我觉得在现场的所有的这个家属啊，或者是这个老兵，应该还是觉得蛮贴心的哈。那他这也会有产生一个外扩的效应，这个外扩的效应就像是他之前的时候提到中华民国113年，然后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呢，2度到金门，又是这么关键的战役823炮战，然后古宁头战役，我觉得在这种深蓝的群体里面，会有一种晕染的一种效应，就在说，哎，赖清德不是这么的毒啊，赖清德还是强调的是，很在乎这个中华民国的存在啊，他要保卫的呢，就是不是像他真实的这个务实的台独工作者、台独精孙这样，我觉得他会达到这样的作用啦。因为每一次在包括从先前的祖国论，然后到后来823谈话，然后到这个国庆的谈话、国庆的文告，到这一次的谈话，其实每一次只要赖清德讲完一个比较重要的谈话之后，马上就有党政人士出来跟媒体说他是在说些什么。因为像现在呢，他一讲完话，就党政人士出来啦，说这一次3个重点，一个是团结，一个是和平，一个是民主，还特别强调就是那个他国庆讲那句，无论你喜欢称呼我们的国家叫中华民国台湾还是中华民国台湾，这个呢，我们都必须要对抗威权体制。那想请教一下大佬，你怎么样来看今天的谈话？你觉得会达到他原本的这一些目的吗？主持人，如果你等一下很仔细的听我的讲法，是你会发觉乃金的讲法跟我的讲法也有不同的地方。这个是两岸关系非常奥妙的地方啦。这个真的你要有一点底气，有一点学问，还有一点真的有一点创建，要不然很难去抓这个重点。我觉得赖清德是我们的新总统啊，他上任没有多久嘛，而且他对两岸关系有稍微跟以前的讲法不一样的地方。他特别就接受了，而且脸不红气不喘的承受了中华民国派的讲法，而且把这个台湾目前的处境上溯到1911年的武昌起义，一点都不为难。那大家就说，哎，他是没收了国民党的中华民国派吗？他难道不是更加接受这个中华民国的道统或者法统的说法？我觉得基本上那个赖清德的祖国论是有一点问题，因为他心目中讲的祖国是 PRC， 但是呢，他讲 ROC 跟 PRC 互不隶属，这个国民党听起来不爽，但是全世界人都认为是啊。我觉得你问台湾人，两个 C PRC ROC 不隶属，大家都说 of course， 但是呢，我觉得赖清德讲 PRC 是祖国的比较差别38年的这个，我觉得这一点他讲错了。我觉得现在不管是海内外任何华人、台人什么人，就是有华裔血统的人讲到祖国，他们心目中其实没有在讲 PRC， 他们心目中的祖国是什么？是中国。但是目前现阶段中国的法理代理人是 PRC， 所以呢，赖清德的脑子里头是绝对不会跟 PRC 所代理的 China 有任何瓜葛，有任何关系都没有。这个就是国民党心目中把赖清德定义为这个是独派，那他今天的讲法也一样啊，就是没有古宁头的烈士的壮烈牺牲啊。今天没有我们今天的目前的样子，其实他可以讲得更清楚，没有古宁头之役啊，
今天没有所谓两岸或是两国两个西的互不隶属啊，甚至也没有说互相历史这一回事。因为两个就是一个了。对不对？就没有分开的事情了。对对对，就是只有一个了，因为有古宁头才有两个啊。所以作为台湾的领导人，不管你读的成分有多浓，其实当你在发表这个有关比较敏感的节日，古宁头是一个，823是一个，今天10月25号是一个。当你在讲这些节日的谈话的时候，你的里头的用语遣词啊，老共大概我想他们也不在乎啦，但是他们会仔细听听啊，做参考之用。台湾人呢，大部分的人民是不在乎的，因为他们也听不懂你既和鬼的后还是管台的贡献，对不对哈？但是呢，像我们这个无聊的人呢，没事可干的人，就会去分析，到底民主进步党的两岸政策是向前、向左、向右、向后各跨了半步吗？还是各跨了一步吗？其实我讲简单一点，赖清德今天的两岸政治的看法的立场，其实就是美国的台湾关系法的立场，就是承认这个劳共的一中精神、一中原则的第一条跟第二条，全世界都承认这两条，所以没什么稀奇。但是第3条，赖清德真的是完全拥抱美国台湾关系法的说法。也就是对中国所主张的这个一中原则的第3点啊，抱持不接受的态度，就这样。我跟你讲哦，这变不了大，太厉害的。我们现在有新任的海基会的首长了嘛，我觉得他也变不了什么。我跟你讲，台湾的事情啊是有它的历史渊源，它也应该要有很长的历史才能够解决，不是1任总统、2任总统、1届、2届所能够处理得了的。但是我觉得我们台湾啊，不管是绿的，不管是蓝的，不管你执政或是在野，我觉得在技巧上、在智慧上、在这个很多细腻的地方啊，我觉得可以更加周延、更加周到一点。因为毕竟发生过这个历史，它就是存在的事件。那因为这些历史而导致现在的这个现况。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在国民党这边则是呼吁啦，说赖清德你应该要一起来庆祝，今天10月25号是台湾光复的79周年。好，甚至呢也看到朱立伦说，这一点我是赞成的。我觉得民进党政府对离开日本的统治，因为同盟国的胜利而台湾离开日本啊，回到目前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是未定论呢还是什么论都没关系，但是毕竟这是一个重要的日子，你故意不要庆祝，然后把它忽略，我觉得大可不必啦。而且朱立伦抛出说，这应该变成国定假日。我想很多年轻人看到的是这则新闻啊，想说可以的话，明年80年说要一起庆祝，也要定为国定假日。但是对于台湾人来说，其实目前两岸之间的状态，除了刚刚大佬所讲的那个法统，大家是不是能够搞得清楚？那个论述，大家是不是很明白逻辑？到底为什么我们是谁？我们从何而来？这件事情之外，两岸现在就是紧张，而目前在我们这边有所谓的镇江操演，有很多这种以前没有的场面。我们等等回来聊。好，我们说现在两岸的状态，就是当对岸呢在做这所谓的军演的时候，我们也有一些例行的操演，哈，包括这个澎湖的镇江操演。这一回呢，是因为晚上的时候，他们的设定时间是在晚上，然后呢，当天昨天晚上海风真的还蛮强的，说12级海风，记者说站在这个岸边都站不太稳。首度假想的是他们的民兵渔船夜间登陆，这当然会大家联想到现在的一些现况哈，毕竟现在的感受就是好像两岸之间在离岛这边，特别是海上比较多的问题以及比较多的争议，而另一个部分呢，则是夜间也第一次来进行实弹射击了。那当然呢，这个官兵的部分他们就开始说啦，他们有什么样的战备啊？然后对于他们在前线这边来作战来说的话呢，应该是也是都有所帮助。好，与此同时呢，也看到了，当然在整个区域上面来讲，因为美日现在这个利剑25的演习，想定就是台湾有事嘛，所以就很多人在讨论台湾有事的时候，台湾要怎么办。法国智库呢，他这一点就直接讲到了，供电会变成我们的国安弱点，说台湾必须要强化能源自主，还有电网。好，同时呢，都有特别讲到说，他们可以预期啦，北京跟其他盟友会继续利用台湾的
的能源系统弱点来作为压制的首要手段。这个等于剧本都帮我们写好，要怎么演，以及后续会发生什么事情。其实台湾未来面临2样东西嘛，战跟不战。你如果是战的局面来讲的话，什么东西都会发生嘛。对啊。以中共来讲，现在他做法是什么？第一个就是他可以就是你讲直接就是硬刚就武力攻台，那他也可以用所谓的封锁外围封锁战，那当然也可能去破坏我们基础能源设施来进行瘫痪。就是说，换言之，它的选项非常多。那当然对我们来说，我们要操演的选项也非常多啦。所以你当然要防范最坏的状况嘛，所以这一点都要开始做国防的战备的一个准备，这个是那个毋庸置疑的。可是问题来了一件事情，我到现在始终无法接受的东西是什么？就是说，基本上以目前两岸关系进展来看的话，其实到目前为止，民进党政府对于中共方面的步步进逼，他除了说摆出一个架势说我今天要准备以外，他其实束手无策的。我之前也在这个节目，一个民进党朋友坐在对面，他不跟我讲，我在讲海峡中线的时候，他跟我讲海峡中线不重要。我后来就直接问顾立雄啦，顾立雄他就不敢这么说啊。可是如果海峡中线是重要的，那今天中共突破海峡中线，我只问到现在为止，海峡中线还存在吗？已经不存在，已经失去这个第一道的防卫纵深了，那条线已经不见了。那这条线不见了，你没有任何的方式去让这条线，你告诉我你能够守住这条线的话，那接下来是什么？再往前推嘛，往前推到的是什么？24海里线嘛，往前推到的是所谓的围台军演嘛，以到目前为止，只要中共开始进行围台军演，请问到现在为止，我们除了政府的抗议跟所谓的反对，我们到底拿出了什么针对这个越过海峡中线直抵我们的临街区的这个所谓围台军演，我们拿出了什么一个实际的反制的办法？其实没有。那回头再来看说，我们整个台湾内部的氛围，我看到的是什么？我看到说，我举例，就像今天法国智库讲能源的部分，是能源部分其实2个点嘛，第一个就是说我们的能源自主性就有很大的问题嘛。那能源自主性当然跟所谓的那个你要采用能源的选项有关嘛。那是不是用核能就是一个问题哈。再来就是说我们是这个台湾是个海岛，所以说你现在看到就是说我们所有的能源，当你全部极大部分是仰赖进口的天然气的时候，那抱歉，天然气就有储存的这个所谓的限制嘛。那你今天在渡海的过程当中，前阵子还发生说，民进党立委就说，这个中共在军演的时候，有外国商船是不敢进到这个区域来。当然后来我在质询他们否认这件事啊。可是不管怎么样，这个假定是存在的，是，所以能源安全无法兼顾，然后我们台海周边的整个防线都在溃守的时候，那我说真的，人民能够不担心吗？当然就会担心啊。好，讲到能源以及相关的这些政策哈，其实现在中国告诉你他也很担心，说还在成立这个委员会嘛。然后昨天呢还亲自戴着口罩，就是鼻音都一定要去开委员会，一坐4个小时。然后呢，我们就很想知道说他到底会有什么样的能源政策。他说最好的能源是节能，是要告诉我们要深度节能。他就想 OK 啊，那勒紧裤带之外，你有开源吗？你有没有想到你真正完整的一套？除了线下的政策，你知道说一定不足，然后呢没然后了。我觉得这样啦，我常讲过一句话了哈，我要呼吁民进党对于整个历史上面，我坦白讲，你们可以创造历史，绝对不要否定历史，这是我常呼吁我们赖总统，呼吁民进党，你要尊重历史。所以我看到这个不管是古宁头也好啊，镇江演习等等这些东西，我认为总统愿意去，这个我们当然要那个肯定他，这一点我们毋庸置疑。那另外一个就是千万不能讲一套做一套，这个我还要呼吁赖总统。有时候你们现在在做事情，就像你今天到了这个古宁头去啊，结果我们在立法院，你也知道，离岛条例，陈义珍提的离岛条例，你们在呼吁。那为什么在这里做这个纪念啊？为什么在立法院去做这些？所以两面手法，这些所有老百姓会有打问号。那另外一个供电问题啊，我说实在，供电问题，不管是总统府开这些委员会，这个利益良善，但是功能不彰，这是事实。所以
今天有没有电？那华国的智库都讲得很清楚啊，美国商会也讲得很清楚啊，台湾的商界也讲得很清楚啊。台湾最大的问题就是未来的能源供电有问题嘛。但是你要叫大家节能用电，嘿，没你讲啦，大家都知影啦。但是有必要在总统府说哦，最大的结论就是节能，嘿，他的跟你讲。所以我是觉得这样啊，我还是要呼吁民进党，真的神主牌的核能要不要重新开启去讨论？这是值得的啊！所以台湾的问题，包括华国、包括美国商会、包括上人、包括我们老百姓都知道，台湾最大的问题就是用电的问题。那像战备的这些纯电这些问题，我刚才志强已经讲了，我不再赘述。但是用电到底安不安全，能源政策对不对，这些我想心知肚明。你们到底能源政策配给以及开发，你们有没有去做？那如果是只有纸上谈兵，我认为这个用电在台湾的问题还是没有办法解决的，就是国安问题嘛。那国安问题要自给自足嘛，就是把它把我围起来的时候，我自己靠我自己可以活，菜我可以种，你什么东西我可以自己来，好养鱼可以自己养。可是电啊，如果说你真的就是没有办法，都要靠人家送到这个我们的港口来，然后呢，你才有办法去做3接去做什么？那我们就想问，我们自己的策略是什么？来。我觉得分几个部分来说，第一个事情是，其实这个昨天赖总统在气候变迁委员会里面谈到这个节能是最好的能源，其实这不是只有赖总统这样讲。比方说，因为我几乎过去几年我都会去参加这个联合国的气候变迁大会，其实，在气候变迁大会上面，其实大家也讲，这节能是 first fuel， 是第一优先能源啊。其实这不是指这个词，并不是赖清德总统发明的，所以基本上各国目前在处理能源问题，第一优先的事情都是在讨论的事情是能源效率能不能够尽量用到最大，而且节能这个事情并不是要大家用的拮据，节能的意思是要大家用的聪明，就是说不必要的、不用浪费的，其实就应该要不要就是。不要浪费的用电的意思啊，就不是要你大家弄使用能源用的很辛苦、很拮据、很那个不是这个意思。那我觉得刚刚也刚刚讲到说赖总统今天去金门的问题，我其实想要回应一下刚才国成委员，因为我知道今天陈玉珍委员在现场说啊，你看今天赖总统去古宁头这个纪念哈，那在金门啊，你为什么在民进党党团在立法院退回去陈玉珍委员提的离岛条例里面是要在离岛做一个自经区？坦白说，这就概念上面是完全不同。古宁头战役、古宁头大捷是中华民国对抗中华人民共和国今天陈玉珍委员在离岛条例里面要放一个自经区，坦白说，从民进党的角度，这有点引对岸清兵入关的感觉，这概念上面是不太一样的。但我说今天国民党会有国民党的看法，可是我觉得不用去用说为什么今天你在那边纪念古宁头，我在立法院我就不能针对陈玉珍委员提出来的法案来进行我们该有的应变，这第一个事情。第二件事情我要说的事情是，其实赖总统当然在这段时间里面谈很多中华民国，但是他采取了一个谈中华民国的方法，其实很重要的地方是，他会一直去谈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之间的关系。这个谈法是国民党过去比较不愿意从这个角度去谈的问题，因为国民党的概念是一个中国，所以当你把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一起来谈的时候，国民党就会觉得，那这会不会有2个中国的问题？所以一直不太愿意从这个角度去谈。那今天刚好是古宁头大捷，其实某个部分就是中华民国在对抗或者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交战的这个点，所以今天当然古宁头的这个例子，当然就是也是证成，你看，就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一个互不隶属的，甚至在过去的历史关系里面，所以当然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赖总统去到了金门，从这个角度去切入，他去论述中华民国的方法。国民党有他论述中华民国的方法，比方说他过去论述很多，可能他比较从国旗、从这个符号的认同去谈这件事情，但赖总统主要是从这个角度来谈这件事情。那我自己觉得，从这个脉络下，确实现在赖先生总统其实是希望
尽量扩大的去团结，在我说认同上团结，也许有很多政策上面跟国民党不一样，或者是主张不一样，可是能不能在认同上面能够扩大基础的去团结，确实这是他我觉得很重要的想法。所以他不只是从823或从他的就职演说一路以来，包括国庆晚会的演说，包括国庆日的演说，到现在，其实我觉得他这个论述的去讨论、去深化，发展出一套他谈论中华民国的方法，我认为这件事情还会再持续。我真的没办法，我一定要讲，我受不了。你在那边莫名其妙扣什么红帽啊？陈玉珍讲自禁区叫引清兵入关，很好啊，你有本事两岸直航先停嘛，你有本事两岸这个经贸先停嘛，都叫引清兵入关啦。照你逻辑就这样，没关系，你当然要回应再回。你讲的时候我已经忍耐都没讲。我讲啊，第一个两岸直航，当初赖清德我都不想讲，两岸在直航的时候是谁跳出来说叫木马屠城的啊？不就是赖清德？蔡英文起码这一点做得比赖清德好。蔡英文最后还在推所谓的两岸小三通，还强调两岸小三通是我蔡英文的政绩。你马英九是在我政绩之上开放两岸的更多的经贸关系跟两岸之间的往来。蔡英文脑袋都比民进党聪明啊！那我在讲说经贸关系，照你洪胜汉这种说法的话，那很简单啊，两岸之间不要贸易了嘛。那说两岸之间所谓的那些贸易的，我们的这来往往的顺差逆差，你不在乎也没关系嘛。可是我回头就说啊，今天说实在话，刚前一趴因为我没有讲到，赖清德在那个古宁头大战讲到中华民国，虽然他中华民国的说法哈，他是讲扎根论，他是一刀切前面，他起码愿意讲中华民国，我都还愿意肯定。可是你这样一讲，我就要回头讲了，我这种肯定我就要做很多保留。他当立委的时候是举台独万岁的牌子，他当行政院长的时候变成台独的务实工作者，他在选总统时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现在跑到古宁头说要捍卫中华民国，我说真的，我先重新啦，从最新的开始去肯定他，他终究在这个地方讲的是中华民国，我是中华民国派，我就肯定。可是我真的也忘不掉当初木马屠城这个赖清德，他到底哪一个是真的？可今天你洪胜汉出来，刚好印证了一件事情啊，那不就是民进党一直在玩两手吗？你今天一边喊说今天这个赖清德要这个中华民国开始讲了，对。但另外一边，你又开始在到处去扣中华那个国民党立委的红帽，连发展自经区，连说两岸经贸关系，你可以说啊，发展自经区你那边那个效益太小你没有说那个经贸的关系，你觉得不划算或什么？我觉得可以，政策讨论可以。一开始进来第一句话叫清兵入关，抱歉，我没办法接受了。就实质上面的政策上面的讨论，我们先进广告，等等回来继续来说。主持人，我等一下回应一下。